先来听听师傅唱的版本。眼看来要在四月半中啊，四月里天长没有寒风，小二姐儿高楼摆下龙门阵，手拿画笔笑盈盈，高丽纸白生生，画几个山面我显显才能啊，争取不错啊，放心吧，没有错不了的事儿。这一幅山面画的北京城了，北京城南时代北方，风高啊，王昭君出塞，娘娘泪双抛啊，怀抱琵琶将则恨，勾践则恶毒枭，七天万岁在当朝。这一幅扇面画了水晶宫啊，有一个和尚名叫唐僧，古稀天奉了如来命啊，带着八戒与沙僧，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他要到西天拜佛取真经啊。这一处山面儿，将我等到病啊，刘玄德七心也够奔凡城啊，周公瑾定下美人儿计呀、啊，长坂坡赵子龙，怀抱六子陈朝英，捧着这花童真才能啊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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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什么词儿？这一幅扇面画的郭德纲，身材不错，还能往上涨。涨身。想要替代麒麟来把儿子当。